好，大家好，我安熊向时间，我们先带您来看到的是这两天国际上的重头戏，也就是美国总统拜登他所倡议的印太经济框架。部长级的官员周四周五这两天会齐聚在美东的 LA 参与首场的实体会议，而这里头的成员国有哪一些呢？有14个成员国，而其中包括了日本、南韩、印度还有印尼、澳洲都是成员国，但是台湾是没有在其中的，主要也是因为拜登政府很担心说中国大陆会有所反应。不过其实拜登他所倡议的这个印太经济架构框架，它是有背景可以回溯的，当然是要回溯到的是前美国总统川普他的任内时期做了一个非常大的决定，也就是他要退出 TPP 跨太平洋的伙伴协定。而自此之后呢，美国在印太地区当然自由贸易的参与度就比较弱化了，也因此说拜登他提出这样子印太经济框架，当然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他要拉拢这些印太的盟友，要来对抗中国大陆在印太地区日渐增强的影响力。但是呢，有别于过去比较传统的经济框架，其实都会谈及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那么就是关税互惠上的问题，可能会减税或者是把关税给降低，但是呢，这个印太经济框架是没有的。而日经新闻是这样报道的，他们说呢，主要就是希望可以建立一个官方的系统，再发生像是现在的新冠疫情，还有呢俄乌战争带来的启示、军事冲突的状况之下，这些成员国还是可以享有一些供应链上的稳定，好比说是半导体、稀土或者是电池跟医疗用品这一些重要的物资。但是中国大陆的官媒《环球时报》就做出这样的批评了，他认为这个印太的经济框架定位就是中国包围网，因为他认为呢，这其中刚刚也谈到了，他没有谈及任何关税上的议题，是要怎么样有效的建立一个有效的经济框架呢？他打上了一个大问号，更说这是美国自身实力下降的背景产物，是要打造一个排华产业链。不过我们接下来看的是美国总统拜登，当然了，他上任之后就是极力拉拢盟友来抗中，也批准了非常多的预算来加强美国的一些科技经济上的实力。好比说八月签署的这个晶片法案，它是规划了520亿美元，大概是台币1.6兆，这么庞大的预算要投资的是美国半导体的研发。但是呢，这样的举动也引发了美国军事海军专家的关注，因为他们认为说拜登政府呢必须要通过类似的船舶法案，要补贴的是美国本土的造船产业。美国的退休海军上校他就投诉了美国媒体，指出说美国过去是世界上最强大的造船国家，但现在整个国家已经剩下不到20个造船厂了。如果说是以生产的吨位来计算的话，那么现在中国大陆、南韩跟日本是世界前三大造船国家，大陆现在就有19个现代化的造船厂，而其中有一间造船厂的生产吨位是非常惊人的，是超越整个美国所有造船厂的总和。所以他认为呢，美国的造船业是已经远远落后大陆，那么万一日后真的有战争发生的话，美国造船业是非常不足的，也没有办法支撑美军目前的战力。而其实我们来关心的是在欧洲现在面临的这样的一个难题，那么就是俄罗斯持续是断供能源的部分，但现在冬天就要来了，冬天有没有更可能更寒冷，有这项的能源危机呢？而且呢，这个欧盟的执委会主席范德莱恩他之前还说呢，将会倡议说要把俄罗斯的天然气设定一个价格上限，要削减的是普丁他用来资助俄军在战争当中的资金来源。但是普丁现在就回呛了，说呢这是违背俄罗斯利益的，他更引述了一个俄罗斯的预言，说狼尾巴会被冻结，警告西方国家要小心冬季的严寒。Бумерангом все вернется назад. Так же, как вы спрашивали по поводу лимитирования цен на наши, скажем, энергоносители, кто-то там принимает какие-то решения. Абсолютно тупое решение, если оно, кто-то попытается его реализовать, ни к чему хорошему для тех, кто принимает это решение. Поставлять ничего не будем, как я сказал, вне рамок контракта. Mm-hmm. Ничего навязанного делать не будем. И нам останется только одно. Только одно. Как в известной русской сказке приговаривать, мерзни-мерзни, волчий хвост.而现在为了反制美国，这些西方国家中俄是再度联手了，
普丁就表示，俄罗斯对于美元、还有欧元跟英镑的信心已经丧失，正在减少使用，因此他宣布说，对大陆的天然气出口改用人民币还有卢布来结算。另外，习近平也将在下周出访，而这也是他疫情爆发之后首度出国访问，预计会在15号跟16号这两天在乌兹别克举行的上合峰会，会跟普丁来会面。见到大陆政坛第三号人物栗战书，普丁立刻露出笑容，握手致意，还不忘提醒栗战书来张合照。7号在海森威举行的东方经济论坛上，普丁亲口证实，下星期将和习近平碰面。С председателем Си Цзиньпином мы скоро увидимся, надеюсь, в Самарканде, в Узбекистане, в рамках мероприятий, связанных с Шанхайской организацией сотрудничества. 习近平即将展开疫情爆发近3年来首度出访行程，9月14日预计前往哈萨克进行国事访问，9月15、16日会转往乌兹别克参加上合峰会，预计就会在那里和普丁会面。На наших глазах утрачено доверие к доллару, евро и фунту стерлингов как к валютам, в которых можно проводить расчеты, хранить резервы, номинировать активы, и мы шаг за шагом уходим от использования таких ненадежно скомпрометировавших себя валют. И, кстати говоря, даже союзники Соединенных Штатов постепенно снижают свои долларовые авуары. Это видно по статистике. 俄乌开战后，俄罗斯频频遭受制裁，为了反制美国等西方国家，俄罗斯动起来。除了预告习普会将会在下周登场之外，普丁也宣布，俄罗斯对美元、欧元、英镑的信心已经丧失，正在减少使用。重大改变的第一步就是俄罗斯对大陆天然气出口改用人民币和卢布结算，还有俄罗斯第二大银行也宣布将不透过 SWIFT 系统办理人民币汇款。这不但会简化中俄交易，更将提高人民币在俄罗斯的知名度。在西方联手制裁下，普丁再出手，希望除了靠着能源优势增加谈判筹码之外，还能联手大陆，证明俄罗斯不会被世界经济隔绝。记者谭若仪综合报道。旺旺水神抗菌液，它的成分呢是维酸性电解次氯酸水，它呢跟病毒作用还原之后呢，它是还原成水的，所以对人体包含孕妇对儿童都没有影响。重要的是它一天用上好几千次好几百次都没有问题哦。很好奇在哪里买吧，直接上快点购。